大家好，我是 Angela， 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很久，也好几个月没有正式的拍视频给大家看，为什么呢？就是因为我最近呢很忙，除了忙我自己的事业之外呢，我还要帮我的儿子呢，我的大儿子，因为他是做厨师的，那他厨师现在他没有在跟人家打工，然后呢，我们就尝试做这个 home kitchen 这个小生意，那就哇，我告诉你，原来做吃真的是不简单，这个钱不好赚。因为很累啊，而且呢，现在很多东西都很贵，食物的那个成本很高。那你成本算了，柴米油盐呐、葱头蒜米啦、洗油盐啊，这些你算下去我真的有时候我跟我儿子讲，我们到底要卖多少钱啊？你赚的不多，而且做的这么辛苦。好，这个是什么？这个我不知道它叫什么哈，我不知道。这个是我儿子的，那他日本买的，他女朋友日本买给他的。我是叫它肥猪肉，因为我觉得它很像一块肥猪肉。然后呢，有时候我又喜欢叫它鹹煎餅我不知道中国啊、香港、台湾鹹煎餅叫什么，应该香港人知道吧？鹹煎餅、咸煎饼，就是这个。那今天呢，我要和大家分享这段视频呢。其实这段视频我早期好几年前呢，应该是3年前吧，我有拍过，那是我第一次。应该算是我第一次拍视频吧，教学视频。然后我现在看回去呢，我觉得那个画质很萌，而且呢很死板，因为第一次面对镜头有一点好奇怪所以我还是决定我重新再拍过这一段视频，这个内容给大家看。那今天我要讲的内容就是如何用我们的这个手指来授捻，不需要用任何工具或者仪器，不需要拨筋棒，也不需要挂砂板。啥也不需要，就是你这2只手指就好了啦。好热，我开着空调都这么热。马来西亚的天气真的是很难顶啊，好难顶啊。OK，今天呢，我要教大家呢，就是用手指就可以授捻。那什么原因造成我们的捻会肥大？大捻呢有多少种区分？你可以看我这段视频，我会说的比较仔细。那今天我就稍微再重复多一遍呢，大捻的区分。大捻有分好几种，好像我这种呢，你看我这种是骨骼发达型，好像我这种骨骼发达型呢，如果真的是要捻看起来很 V 很瘦呢，就必须磨骨做手术除此之外呢，我们可以借助其他的方法，比如说按摩打肉毒素打瘦捻针就是 Botox 之外呢就没有其他的方法。另外一种呢就是 baby fat， 就是他们脸看起来很多肉了，薄薄的婴儿肥，这种呢通常是他的脸呢很多脂肪这个就是是时候要减肥了哈。你如果还是脂肪太厚的话呢，是没有办法帮到你的还有另外一种大捻呢，就是水肿型水肿型很简单，你刮痧拨筋多排身体的水肿多一点运动就可以改善的。还有最常见的呢，就是咬肌发达型。咬肌是在哪里？咬肌是在我们的这一块当你紧咬牙关的时候，这一块就是我们的咬肌。这个几乎是每一个人都会有的以前你们常听说我们多吃口香糖可以运动脸部的肌肉，就好像你运动过后呢，你会有一个小老鼠，就是肌肉比较结实，这是对的。但是呢肌肉结实呢会导致这一块呢比较硬，那硬呢它就撑起来呢，就看到你的脸就很肥大了。那这一块硬呢是很容易搞定的，所以今天呢我要针对的呢就是这个咬肌发达型。你别告诉我你没有咬肌发达型每一个人都会有这个问题的。所以呢，如果你真的想要让你的脸呢看起来比较立体、比较瘦呢，你可以做我这个按摩。那今天呢不需要用任何工具，只需要手指而已 ，OK？ 那这个动作呢，就是在任何时候你都可以操作，比如说你在塞车的时候啦，无聊的时候啦，在等朋友的时候啦，或者是总之就是你有任何空闲的时间，也不需要去洗脸还是涂什么按摩油之类的。讲了这么多，可以开始了吗？这么啰嗦，就是我要先拆耳环先，因为它妨碍视线。OK， 来，
这个呢是针对2个穴位，一个是颊侧穴，一个是翳风穴。那首先我们先来找翳风穴是在哪里 ？OK， 翳风穴呢是在我们的这个耳垂的后面这个凹陷处。好，如何找呢？就是当你开口啊，这个凹下去的啊，这就是翳风穴。那这个穴位呢，就是对瘦脸啊、重听啊，还有就是耳鸣啊，这些都有帮助的哈。我们可以用我们的拇指揉我们的翳风穴，把这个的淋巴也是有经过此处哈，就是把我们的淋巴先疏通。揉多久呢？你喜欢？你按的时候呢，你会觉得有一点酸酸麻麻的哈。如果你觉得这样子呢不喜欢给人家看到你的腋窝呢，你就可以用食指用食指哈 ，OK。另外呢，你或者可以用这个指关节这样没有打得这么开吧腋窝。所以为什么我今天选择穿长袖，就是这个原因。OK， 好，做完了之后呢，我们现在针对的是颊侧穴，就是咬肌这一块，看到没有？那这一块呢，我们一样可以用指关节。哇，好酸，好上有力，上有力就是揉向上有力，下没力哦。记住哦，你做任何脸部的按摩哦，都是上有力，下没有力啊。当你按摩你下的时候，你看到你的脸呢是给你这样子压垮呢，那是错的哈。那你就会把你的脸越搞越糟糕。记住这个口诀：上有力，下没力。那我们现在按摩这个咬肌这一块呢，用指关节很有力哈，可以很好的使力，很酸的。好，我们是你顺时钟也可以，逆时钟也可以，没有错的。只要是记住那个口诀：上有力，下没力，上有力，下没力。好酸哦！你任何时候你在塞车啊、无聊啊，那你觉得如果是2个手给人家看起来很奇怪啊、不好意思的话，你就一个手吧，一个手这样子，细妹啊，腿妹啊，人家也不知道你在干嘛嘛。那等下又换过来这个手哈，你除了用这个指关节呢，你还可以用拇指或者用食指，哇！好，那多做多揉，经常去揉它。那经常揉呢，它这边就会放松。它好像看起来没有这么肿哈，有笑嘞它就会放松。放松之后呢，你的脸就没有这么肿。比方说你要去 studio 拍照，或者姐妹有聚会要拍照还是什么的，你先做这个小动作哈，你呢按摩一下这个咬肌呢，让它放松。那这样你拍照呢，就会看起来脸比较小。我带回我的耳环，这样看起来画面比较有一点画龙点睛的感觉，比较有一点色彩。我告诉你，年纪大了之后呢，会比较喜欢一些 colorful 的东西。以前的年轻呢，喜欢就是穿灰啦、白啦、黑啦，就是这3种颜色，也觉得很酷、很有型。那现在呢，不喜欢了，看得老成。现在呢，比较喜欢有一些色彩。好，刚才我教你的这2个穴位呢，翳风穴和颊侧穴呢，这里呢都是针对我们的三焦经你看我的这个拨经的教学视频，我有告诉你们什么是三焦经，它就是大水沟、大汗腿。你这个沟气通了之后呢，你脸上的毒素呢，你做什么按摩呢？涂什么保养品呢？做什么排毒保养品不要排掉排毒呢刮痧之类的，它都很好的把它排到这个沟期，因为它没有塞了嘛，没有阻塞了，它就很好的 flush away 那今天的这个手法呢，你任何时候都可以做，包括你晚上涂了保养品之后，都可以揉一揉，然后去休息那我还有什么需要补充？应该是没有了吧？告诉你年纪大了很善忘，我跟你说，有时候真的是很萌萌到受不了，我自己都受不了我自己，所以我吃很多这个 fish oil。好，你们想知道更多这个美容保养因为我的专长就是美容保养，因为我在这一行已经20多年了。美容保养如何瘦身我下一期跟大家分享如何瘦身，因为我也是通过这个方法成功的瘦下来了。OK， 或者是化妆化妆还好啦，我曾经有做过化妆，做过这个舞台剧的这些 stage 的 makeup。
新娘化妆，但是我觉得我不是很喜欢化妆，因为我不爱化妆。我化妆不好看的，我稍微的淡妆呢会很好看，比较好看哈。但是如果我浓妆，有点吓死人了，好像做大戏这样，我觉得很凶啊我的样子，所以我不是很喜欢化妆，我觉得很麻烦。我也不喜欢化妆品，因为我觉得太化学。告诉你一个点哈，经常擦这个叫什么红粉啊，你一定会标斑的，长斑。trust me。OK， 秀眉啊、眉毛啊这些啊，我都可以跟你们分享。还有就是经络啊、穴位啊，运动啊这一些，我都可以跟大家分享。那你们想要知道更多，想要学什么，那你们就告诉我，你们想要知道一些什么，那我就会花时间做视频给大家看。希望你订阅我的频道，这样呢 YouTube 就会通知你我有新视频更新。下一期再见，拜拜。